中国和德国联合主办的通用航空展。通用航空就是除了军用飞机制造工业和支线、干线、民用航空、客运、货运、运输飞机制造工业之外的，都属于通用航空。通用航空它的渗透的行业十分的广泛，比如说森林灭火、国土调查、地图的测绘、农业、畜牧业运用的飞行器，还有家庭个人拥有的个人飞机，现在又扩展到会飞的汽车飞机等等，这些都属于通用航空的范围。这次中国和德国联合主办的中国珠海通用航空展已经确定，每逢单年在珠海进行国际的通用航空飞机展、飞行器展，每逢双年进行珠海航空展，主要是展览中国独立自主研发制造的军用飞机和支线干线飞机，做了很好的分工。大家也都知道，我们国家的工业的主管部门已经在近年颁布了中国发展通用航空飞机制造工业的产业政策，并且对此进行引导和扶持。这一次珠海的通用航空展上，中国不论是国有企业还是民营企业，都展示了多种多样的先进的通用飞机和小型的、中型的、大型的无人机，确实让人眼花缭乱，品种繁多，而且技术都很先进，并且展示了通用航空适用的国产多型的涡轮螺旋桨发动机、涡轮轴发动机、涡轮风扇发动机等等先进的航空动力装置。那么这个通用航空展可比的国家现在只有美国。客观的讲，中国在民用的通用飞机的研发制造上与美国的企业还有一定的差距。如果讲运用市场上，那中国的市场现在的规模可能连美国的1/100都不到。美国国民、家庭、企业拥有的通用航空的飞行器的数量可能超过全球其他国家的总和。为什么要讲这个数据？也就是说，中国作为航空工业逐步走上世界一流的制造工业和航空服务业的超级大国，中国比照美国的市场空间将会有长期的规模巨大的发展市场空间。我们在这一次通用航空展上还看到了中国提供的新技术，就是许多的通用有人飞行器和无人飞行器开始使用中国研发制造的高性能蓄电池作为动力。另外，中国的通用航空的许多飞机已经开始使用国产的高性能的碳纤维作为机体的材料，也就是说，中国现有的通用航空制造工业已经在技术上达到世界一流，没有任何的障碍。我们也希望中国的通用航空工业能够成为国内一个新兴的产业经济门类，也希望中国具有竞争力的先进的多种多样的通用飞行器能够走向世界，走向全球。